瞪了镜头一眼，两手插口袋。这名郑姓律师被爆出担任诈骗集团军师，还找来学弟妹联手合作，被依泄密、组织犯罪、洗钱起诉，遭羁押禁见。如今再开严押庭，决定他是否要继续被押。他的学弟林姓律师同样在押，也接着开羁押庭。和诈骗集团勾结的郑姓律师，2018年底加入台南律师工会执业，资历5年多。前年开始负责处理旗下诈骗集团车手的法律事务。利用陪同车手征讯、阅卷等机会，搜集侦查情资和供词，外泄给诈骗集团首脑，让他灭证脱罪，还引荐这些案子给政大学弟妹，创立通灵律师群组，赚诈骗集团的黑钱。而且必须要有犯案五保，分别是声押书、地检署移送荧幕照片、律师委任状、押票和笔录大纲，这些都备齐以后，才能向诈骗集团请领律师费。羁押目的在于确保刑事侦查程序之完成以及证物的保全。如果检察官已经附具具体的理由向法院说明被告有串供灭证或逃亡之余，法院经审酌有理由后得以裁定延长羁押。透过通灵律师群组，月入高达300万，很多才刚毕业的律师案件量可能还没有稳定，选择铤而走险，被金钱所迷惑，明明有大好前途却误入歧途。震惊各界的诈骗集团律师案还等司法后续审理。民视新闻黄琳、赖文轩台北报道。 MOD 自选频道餐，请记得订阅并锁定民视新闻台。